我们茶叶要趴腿腿，给我们腿腿。嗯，我累，他一往我身上坐的巨沉，然后他坐了我屁股上。你嫌我们茶叶胖喽？啊哈哈！茶叶搂着你，茶叶你可真宽，也就你能搂得住。这要换别的小猫咪，哎，给我们抖了，你那么讨厌呢？那他阻止我剪视频，你看。叉叉叉叉叉叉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你爹刚才是不小心的。哎，多利落我们。真是茶叶什么样都能夸。哎，可爱哈，能不能洗洗脸呀，宝宝？瞅你这大脸蛋呢！我们叉叉还是想要你的腿。我不想给他趴。我为什么要给他趴腿？我给他趴腿对我有什么好处？你的腿香。你腿也香，我能亲你的腿。你看茶叶都舔了。我能舔你的腿？不行。我能给你舔骨折，你信吗？茶叶也可以给你舔骨折。那不一定，他舔骨折之前，那我肯定先破掉。叉叉，别舔自己了，快快快，舔他，舔破了也是舔他的啊，不能舔自己。你看我们这小短腿这委屈。我也是小短腿，我也委屈。叉叉要腿腿。腿快点快点，你把俩腿并一块，一条腿不够宽啊。叉叉还叉叉要你抱上去，来吧来吧，你得好好搂着我们宝宝。行了，待着吧。好孩子，看看别揉我们一字眉猫咪，一会儿我们不高兴了啊！茶叶好不容易心情好一点，嗯，趴着吧。啊！有仇必报，还想再来一口？成了，开心了吧？什么东西啊？这都是宝宝。没办法，这就是茶叶，就得哄着。喵声赢家。你的腿腿还挺抢手、啊、看我们茶叶采奶的小脚脚，茶叶爪爪开花儿、叉叉伸出援手，茶叶假装自己在舔毛。别挠太快，挠太快，茶叶的舌头跟不上。慢一点，慢一点，茶叶要急了。不行，茶叶的舌头不行了。我的手也快抽筋了。所以不要挠那么快，该给我们茶叶累着了。